很长时间以来啊，西方啊，由于意识形态偏见，很多人读不懂中国共产党。我记得十八大召开前夕，英国广播公司 BBC 采访我，我坐下来，他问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觉得中共还会有十九大吗？”后来我就笑了，我说：“你们对中国过去这么多年的这个政治预测，哪一次是正确的，哪一次是对的？”我个人都记不起来。今年是中国共产党成立一百周年，世界正面临百年未有之大变局。如何理解中国共产党？如何理解中国道路？如何理解中国共产党、中国道路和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之间的关系？那么，在这个节目里，我想我会对话西方学者，会邀请真正懂中国道路的一些专家，力求呢把中国共产党讲得清清楚楚。只有读懂中国共产党，才能读懂中国。这次疫情彰显了我们国家制度的优势，也彰显了我们中华优秀文化，包括我们中医药。就是要抓住中医的话语权、定义权，把它抓回来。你看，我们中医人不说中医国际化。我们说是中医药走向国际。西方的一些媒体指责说中国在进搞一种叫疫苗外交，他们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报道？翻了他的蛋糕，动了他的奶酪。二天堂大药行，这个实际上是一个清朝末年就在广州成立的药行，当时中医药已经在东南亚等很多地方都有很大影响，它造福中国人民，我想也能够造福整个世界。大家好，欢迎收看江西卫视的《闪耀东方》。那么今天我们要讨论的题目呢，是非常有意义的，叫做从抗疫看中国共产党的治国理政。我们非常荣幸地邀请到了我们人民英雄称号的获得者，天津中医药大学的教授、中国工程院的院士张伯礼老师，给我们来讲这一课。大家好，我是张伯礼，来自于天津中医药大学。过去的一年突发的疫情让我们牢牢地记住了2020年，我们在党中央、国务院的领导下，全国人民团结一致，千古奋斗，进行了一场艰苦决绝的抗击疫情的全民战争。这次抗击疫情我们对它不了解，但是我们又不是完全没有准备。在我们中国文字历史上有3000年的记载，记载了我们中华民族大大小小的疫病500多次，这500多次没有一次是虚度的，我们都总结了很多的经验，还研发了、筛选出、评价出很多有效的药。我们大家知道的一些药，像安宫牛黄丸呢，时间是在宋代；银翘散，这是清代的药。很多药都是历代既总结了经验，又研发出药来，所以我们有丰富的治疗疫病的经验。而从近期说呢，2003年的非典，我们又积累了对冠状病毒引起的急性的传染性肺炎的经验。2003年非典，我在天津建立了中医的红区，作为天津的中医抗疫的总指挥，我们治疗的病人就是中西结合，中西药并用。这次我们到武汉的时候，实际有这些个经验，所以到那儿我们很快就进入了状态，摸清了症候特征，建立了处方，然后救治。但是要总结这次抗击疫情，还是总书记在9月8号给总结的5条抗疫的经验：生命至上，举国同心，舍生忘死，尊重科学，命与共。这个5条抗疫精神，我觉得精辟地概括了我们取得的胜利的精神法宝。说生命至上，实际是我们中国共产党的宗旨，为人民服务，是把人民放在最高的位置上，就是人命关乎天，人命大于天，有什么权利大于人的生命的权利啊？
体现在中央的指示上，就是应收尽收，应治尽治，千方百计救每一个患者。所以我们既治疗有新出生的婴儿，也有百岁的老人，一视同仁，绝不放弃一个。我看到很多报告，西方的一些国家，美国很多人住院治了，治完以后收到的账单几十万美金，这种天价的负担让他又陷入绝望之中。而我们国家都是全部免费治疗，包括有的患者花了几十万，甚至最多花100多万的都是免费治疗。在美国最紧张的时候，对于70岁以上的老人基本就是放弃，他们叫保守治疗。保守治疗就是不治疗，是吧？放在保守病房就是任凭他自己的生和死。在美国这种状况和我们国家的相比就差别很大。美国的病人为什么那么多？他们轻型和普通型的病人一律在家自己隔离，等你感到重了，你感到憋气憋得受不了了，你到医院，医院一检查呢，血氧饱和度比较低了，达到标准了，你就收住院，收住院就上呼吸机，就抢救。说差一点，差点会再等等，等重你再来。我们中国是把轻症和普通型病人也就收在方舱里边，积极的救治，让患者不转为重症，没有重症就没有死亡了。所以在我管理的这个江夏方舱564个患者，我们采用中医中枢治疗的方法，没有一例转为重症，出院以后没有一例复阳。把我们的接应院介绍到其他方舱，其他方舱的转重率只有2%到5%，而西方的国家是20%的转重率。所以我们就说两种制度两种理念结局就不一样。我们现在对控制疫情的进展以及治疗应该说是比较有经验的，怎么去严格的隔离，怎么样来服用有关的药物，包括中药，应该说都是比较有效的了。所以我们说生命至上在这次抗击疫情中得到了彰显，举国同心，这点表现的就更加明显了。习总书记在一线指挥抗疫期间，他20多次到各个地方视察，因时因势指导抗疫的一些个具体的战斗，同时谋划重大的举措，包括武汉封城，包括派遣医疗队，包括严格的隔离。他最早提出来了中西结合、中西药并用的原则，同时他也决定了免费治疗。各地方的党政一把手都是在一线指挥，而全国各行各业都是为了抗疫，还有我们的老百姓对我们党中央、对国务院高度的信任，令行禁止，做到严格的隔离。当时觉得这点就应该那么做，没有觉得特别难，但是看到了3月份以后的国外的状况，让我们感到中国老百姓最伟大。美国也好，西方一些国家也好，做不到这点，隔而不离。他们要求的是自由，戴口罩呼吸不畅，是吧？限制我的呼吸，隔离限制我的自由，上街游行反对隔离，反对戴口罩。而中国人民都是认真的执行这个指示。去年2月份，武汉的天非常冷，我看很多街道的志愿者都是老人，他们穿着厚厚的防寒服，甚至身上都是白雪，因为武汉连着下雪，在那站着。同时，我们的警察、我们的一些个驾驶员、我们的快递哥，在那儿奋斗着，维持着整个城市的运转。武汉当时流行的最主要的一句话叫什么？叫做“宅在家里也是贡献”。这种上下同心，才是我们这次战胜疫情的最大的力量，也是胜利的基础。同时，我们也看到了我们舍生忘死。我们的抗疫其实大家心里都知道有风险、有危险，甚至生命的危险。但是有风险，我们不进去谁进去？我就说，战争来了，解放军必须上前；那边火场、消防员必须上前；疫病来了，只有我们去上前。即使牺牲了，也是应该的，那是职责所在。仅仅武汉一个地方，医务人工作被感染的就有几千人。但是主要是发生在1月份，因为对这病不了解，防护不到位，
当时有病人也爆满，但是即使在这样，我们也没有感染的医务工作者没有说就逃脱了，没有，还是在干。有的人被感染治愈了以后又回到前线继续战斗，也有这样。我们队伍当中80后90后00后是我们这支队伍的主体，我们的志愿者也是年轻人为主，我看很多快递哥也是年轻人，所以说我们国家年轻的一代通过这次疫情的考验显示了他们的责任感，他们的使命感，他们的能力，我想我们国家是有希望的，就由你们年轻人带给我们的希望。我记得是在1月19号科技部开会成立科研专班，我是专班的成员之一，当时就启动了通过5条线路研究疫苗。当时有人就提出来，为什么用5条线路研究疫苗，集中力量研究一个不更好吗？因为当时对这个病毒还并不完全了解，不同的路线可能出不同的结果，为了最大的保险，5条路线同时开，是吧？只有世界只有中国一个国家，5条路线就花5份的钱来研究。现在我们有3条路线所生产出的疫苗已经在临床广泛使用，还有2条的也出来结果，正在等待审批。这就靠的是科技。我们在武汉前线用中药治疗，我们用的3方3药，也是在临床实践中通过评价筛选出来的。我们所研制的试剂盒广泛的使用，也是逐渐的把质量提升，阳性率、准确性都是越来越高。我们2-3个月之间改了8版方案，为什么？因为不断的有新的进展，有新的认识，有新的认识就改变原来的，这说明我们是尊重科学，科学抗疫。我在去武汉的飞机上就要求我的团队终止休假，编制一个新冠肺炎的症候学调查一个量表，然后把它装在手机 APP 里边。我们的医生是带着红区症候学调查的手机进的红区，用了10天，4个省20家医院1000多个病例的症候学特征就出来了，明确的是湿毒疫，湿毒疫明确了，我们治疗的方案就出来了。所以我们不是盲目的，过去我们对美国一些个药审机构是很信任他的，认为他很严谨，但是没想到这次批了很多的药并不是很负责任的。那瑞德西韦是根本不是这个，是这个的企业爆了，然后总统说这药管用，然后很快就批了，批了以后最后又撤，说这药不太管用了。那氯喹根本不是治这个的，也说有效，又批了。他刚一批，我就说大家都知道，全世界都知道，这氯喹在使用的时候造成的心肌毒性非常大。结果他们用了以后，也确实出现了这个心脏的毒性，甚至死了人，才赶紧急着宣布不要用了，不要用了，终止。就这种饥不择食、慌不择乱，这种完全不顾科学的态度，真是让我没有想到，对他们的信任也就大大的打了滑坡。所以我们说科学任何时候都不能放弃，尽管是个突发疾病，但是我们还是要一丝不苟地尊重科学，科学抗疫。去年3月份西方国家陆续就开始有些病人了，我记得去年3月25号我们搞的第一场和世界连线，介绍我们中国的抗疫的经验，是吧？我来讲中药的，我们还组织一些药品，一些有效的药，我指的是中药援助外国，这些东西我们不保守，我们愿意帮助其他的国家赶紧把这疫情战胜了。真正的讲，疫情它不分种族，疫病也没有国界，我们愿意和世界人民分享我们的经验。世界上只要有一个国家疫情没有得到控制，世界就不安宁，事实上现在也证明了是这样，必须要做到这点。所以这就诠释了我们中国人一带一路的和和共进、谋大同、共担当这些精神。而有些国家谁谁优先，像最近出现的疫苗的一些个事件，3亿人口存了10亿剂疫苗了，你囤积那么多疫苗干什么？一人打2只不才6亿只吗？而他的邻居们他不给，之后联合国给协调，人家苦苦哀求，最后以我先借给你，到秋天还得还给我。什么叫风雨同舟、患难与共？这样的朋友倒是靠得上吗？通过一个疫苗就看出来了。所以我们说这次疫情彰显了我们国家制度的优势，同时也彰显了我们中国人民众志成城的这种自律、这种团结合作的精神，也彰显了我们
中华优秀文化，包括我们中药，没有疫苗，没有特效，但是我们有中药，中药上去能解决问题，给我们的疫苗争取了时间，打了一场漂亮的抗击疫情的阻击战。所以说这次疫情改变了世界的格局，也加速了百年未有之大变局的变革。德国的一个媒体写了一段话很有意思，他说世界在不经意间已经走过了拐点，世界再也恢复不到以前那样了，中国已经堂堂正正的走向了世界的中央。我们现在有这个底气，我们是干出来的，是中国人民奋斗出来的，是在中国共产党领导之下，我们几代人前仆后继艰苦奋斗，打出了一个新中国，建设了一个新中国，才有了我们现在的实力，我们来战胜这次疫情。中华民族砥砺奋进，栉风沐雨，数千年间经受了无数次的疾病灾害，也包括战争的磨难，文明延续薪火相传，积累了深厚的文化底蕴。五千年来中华民族的文化一直没有断，世界上只有中国，实际我们很多特有的文化的基因，中华民族很多好的素质在不知不觉间融入到我们每个人的血脉中、骨髓中，平时不显山不显水，但是到了关键时刻它迸发出的力量可以排山倒海，这也是我们战胜一切困难的真正的力量基础，这是我们最宝贵的一个财富。这次抗击疫情应该就是也是中华传统文化的一个胜利，谢谢大家。好，我们进入互动问答环节。我今天来是向张院士致敬的，谢谢。在张院士的身上体现了一个我们中医讲啊，大医精诚。精，因为专业；诚，因为无私跟勇敢。全世界到今天都在找特效药。我说笑死人了，中医的治疗治愈率多高，轻症转重症是零，100%，几乎是100%轻症都不会转入重症，这还不叫特效药。然后治愈率多少，这一次的新冠加上上一次的非典啊，只要你是用中医治疗的，你复原之后几乎都没有后遗症，对不对院士？那我为什么这么相信、这么信仰中医呢？跟大家讲啊，我欠中医这条腿，中医救了我这个腿。我小学的时候因为顽皮，跟我哥哥在祖父家玩，结果摔断了腿。那个腿断到啊，骨头、血管、神经都断了，只剩皮连着。我祖父就背着我去找西医，西医说：“哎呀，这个小孩子以后可以。”可以接好了，但是以后走路就是一跛一跛的。后来我祖父再背着我去找一个老中医，那中医对这种什么接骨啊，什么不只是金庸小说什么黑玉断续膏，就是接骨膏药、狗皮膏药，然后吃中药吃了一个月。那个接骨的时候是没有上麻药，那个接骨 我哀嚎啊，那个可以哀嚎5公里外都听得到，接上去就好。从那一刻我就知道中医可以治病，实践是检验真理唯一的标准吧。那中医可以治病啊，中医是什么？中医就是我们中国人，我们几千年来的中国人，我们的祖先，我们的祖宗，他怎么看这个自然，怎么观察生物体，怎么记录，怎么归纳解释，然后怎么样去理解。所以中医有什么？中医有天人合一，中医认为我们人啊就是大自然里面的一部分。张院士跟我黄志贤呢，我们的体质不同，我们的性别不同，哎，所以我们两个人一样感冒啊，哎，可能开出来的药方就不一样，这叫什么？尊重个体的差异。哎，那这不是很现代吗？所以你每一个人，哎，现场几十个人都感冒了，可是可能开出来的药不一样，因为你感冒的原因不一样，然后因为你的体质不一样，所以就不一样。好，这是天人合一。中医讲什么？顺天应人。顺天，顺着大自然的道理，应人，应着人可以做的方式。
所以是王道而不霸道啊。我们王道是什么？我从内在培养我的正气，扶正去邪。我这样讲，你们大家觉得说，哎呦，这个不科学，不科学吧？扶正去邪，这是什么东西啊？这不是医学？不，我如果讲免疫力，大家就同意了吧？你提高你的免疫力，那是不是你就不会生病？比较不会生病。那感冒、流感在流行的时候，为什么一般里面就有那么几个人，每次一感冒就咳嗽了？就感冒了。那为什么有些人怎么样感冒我就天经不怕？因为他就免疫力强哦。所以这个症我就服这个症，这个症可以理解为我的免疫力或者我的体质哈。去邪，这个邪有天各种各样的邪，病毒也是一种邪，流行病也是一种邪。所以怎么会不科学呢？中医还讲什么？中医真的是超时代，他讲动态的平衡。为什么？就是哎，你的血压好像比我的血压高一点，那西医就说你这叫高血压啊。中医不见得会这样看，中医觉得你这个血压比他高一点点，哎，可是你这个身体里面很平衡。中医治病啊，大医生在这里啊，我班门弄斧。中医治病就是我来调动你内在的身体，你这个小宇宙，我来拨一下。你可能太热了，哎，拨一下让你不要那么热，让你最后你就达到一个身体里面自然而然的动态平衡。哎，你这个叫做平忍，对不对？平忍就不生病。我们有一套完全不一样的理论，跟西方的理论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中医为什么被边缘化、被歧视？当然从满清末年我们就觉得说我们不行了，中国落后，所以中医也落后。好，那当我们要发扬中医、要振奋中医的时候，又发现中医太难懂了，中医太难学了，学了又很难跟别人解释。怎么跟西方人解释木火土金水呢？怎么跟西方人解释相生相克呢？那怎么去解释说，哎，你这个一同样是感冒，为什么十个人开出药方不一样啊？太麻烦了，学中医的人少了。那这样的话就会有很多年轻人他不愿意做中医，他学中医当中医就觉得好像我不是一个正牌的医生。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们真的对不起我们的祖宗。刚才您说的我很感慨啊，您是台湾人专门来讲这个话，还是讲得挺好。中华民族五千年，我们的这个文脉相承，中医药也是有几千年的历史。中华民族不笨，他不会说这一东西没效，几千年来几百代人一代一代在那儿试错，在那儿去跌了跟头，还在跌了五千年了。不是的，现在给我们的任务就是如何把它传承好、发展好，是吧？我们叫总书记给我们定的任务叫守正创新，中央支持中医药发展。但是我想钱不是最关键的。什么是最关键？人呢？人呢？所以我们就说我们一定要培养一种氛围，热爱自己的文化，热爱中医药，起码对中药要包容，不要去像有些个败类在那儿去故意抹黑中医药。原来我不太信，这次通过武汉抗疫才知道，还真有海外的跨国集团在收买一些中国人，故意抹黑中药。为什么？利益。中医药的产业已经10000亿了，中医药的健康产业30000亿，对西方的一些个跨国集团生产的化药分了他的蛋糕，动了他的奶酪，所以他就要花出一点钱来收买我们一些个败类，去故意抹黑中药。你发一条然后就给你能拿到多少钱，发一条就能拿多少钱，所以让人家感到很悲痛，是吧？自己的国人怎么能做这些事？所以我从人大代表10年前就提出来把中药进中小学，不是培养小中医，是让他们懂得中医是国学，懂得中医这种智慧，懂得中医东方思维，学会全面考虑问题。我们的整体观念天人合一，人和自然要和谐，尊重自然。同时呢，我们很多的生活的理念充满了东方的智慧，要学会一种生活的方式，养生的保健，说这些东西都是其他民族没有的。同时我们也希望更多的年轻人选择中医药做你的终生职业。中医既是一种文化，也是一种治病救命的学问，学习它应该说是非常有前途的。未来的方向是什么？我可以理直气壮地告诉大家，
以后的医学，毛主席在50年代就说过，它比西医要高，比中医要高，是一种优势互补的新的医学。但这种医学，西医的技术，中医的理念，一定是中医的理念。现在西医已经转变过来了，它都不是头疼一头，脚疼一脚了，它是搞系统生物学，它是也搞宏观的，它必定要回到中医的整体观念上。中医虽然历史悠久，理念并不落后，很多还是很新潮的。中医就是个体化，辨证论治，一个人一个方的，那就是个体治疗。所以我们说中华的文化博大精深呢，经历了历史的千锤百炼，落后大到淘汰了，现在都是比较经历了考验的，但是它的内涵需要我们用现代科学给它诠释，去研究它，而不是抛弃它。所以院士就是要抓住中医的话语权、定义权，把它抓回来。你看我们中医人不说中医国际化，我们说是中医要走向国际。为什么国际化？就说国际有统一的标准，国际没有中医的统一标准，中医的统一的标准在中国。我当世界中医联合会教育指导委员会，我做的第一件事建立中医本科教育标准，然后是编教学大纲，然后组织海内外专家编了一套13本的中医核心教材，全世界来使用。这套东西推广了10年，现在世界上50多个主要国家都用中医的教材，都用中医的教学大纲。然后我又建立了国际中医师资培训基地，所以中医药的传承发展、发扬光大的任务就在我们这一代人身上。我今年70多岁了，但是我觉得使命不减，我继续还要工作，并且带我的学生们继续干。同时我们现在全国已经形成氛围了，我相信这天没有问题，中医一定后继有人，一定会把它发扬光大好，是吧？哎，院士您好，我是一个媒体从业人员，然后因为工作的关系，所以睡眠不是特别的好。像我的妈妈，然后像我的长辈，他们会说，他说你吃一点酸枣仁啊，他说那个东西安神，效果很好。但是我的朋友，我的这个兄弟姐妹，他们会说，那个你可以买点褪黑素吃，那个效果会不错。然后我就发现，同样是在对待疾病的这个问题上，大家对于医药的这种选择方式似乎信任度不太一样。您认为造成这种差异的原因在哪里？以及如果它存在，我们在将来可以通过什么样的方式来逐步提高中医在年轻这种信任度呢？非常平凡、非常平淡，但是非常深刻的一个问题。这个差异确实存在，这种差异的背景还是文化。在清代以前没有质疑、没有选择，因为只有一种，就是中医药。但是到了清末民初，国家这个衰败让很多知识分子，救亡图存，鲁迅、胡适、郭沫若，他有那一代人，他们新文化运动对中国的传统文化是否定的。鲁迅、郭沫若都抨击过中医药，所以取消中医在民国的时候差点成为法案，这是第一次。第二次反中医是在改革开放之初，在80年代有一批反中医的人，就是方舟子之流，他们出去看到了世界，看到西方确实比中国强，所以一比呢，觉得中国又不行了，又否定自己的文化，中医又首当其冲，这都是两个特定背景下来否定的。但是现在随着我们国家实力增强，大家对文化自信、对制度自信，中医药必定迎来自己的复兴。但是中医药本身，我们那么多年受的教育，很多一说就是中医不科学，说这碗大汤药什么都说不清，那西药都说得清，你中医治好你也说不明白啊。我说别着急，你没看见，我在武汉的时候就部署我们的团队，就回答你这问题了，做机理。我们的机理现在已经非常清晰了，它的易杀病毒作用并不强，但是它调节免疫功能、抑制炎性风暴、保护损伤的脏器的功能却很强。为什么轻转重？病毒侵袭机体以后，机体释放大量的炎性介质想杀死病毒，不分泌不行，过度不行，谁来调节？过去我们用大量激素也是抑制它，不让它分泌过度，我们现在用中药来调节。我从来不说提高免疫，我说调节免疫，因为有的过高让它下来，过低的让它提上来，是这样。所以我们说机理是能说得清楚，但是需要时间、需要研究、需要人才、需要投入。我们要大胆地引入现代的方法，守正创新，首先要尊重中医发展的规律，尊重中医传统的精华，同时要大胆地引进现代的科学，为我所用，诠释中医药，它是一种先进文化，
张院士你好，现在的后疫情时代，中国已经为全球提供了大量的疫苗等全球公共产品，但与此同时，西方的一些媒体指责说中国在进搞一种叫疫苗外交，他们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报道？其原因又是什么呢？疫苗的事儿，我们中国承诺，我们要为世界做贡献，联合国也要求，凡是能够有能力生产疫苗的国家，都拿出一定的比例的。要给世界卫生组织统一来调配，美国退出世界卫生组织，他不接受，他的邻居墨西哥、加拿大，疫情都需要疫苗，他不给。中国是一带一路天下大同，和和共济，我们是我们好了，也考虑到国际的义务，我们不会拿这个做外交，做交易，因为疫苗是治病救命的，关键时候要帮人家一把。他说我们搞疫苗外交，拿疫苗搞讹诈，他倒赤裸裸。疫苗美国优先，除了我们别人先别用，等我们有剩下再看人给谁。所以很多事都是如此，所以特别年轻人呢要有点定力，坚信的东西，铁的东西在那摆着了，就不要受别人影响。尤其攻击我们国家的话，特别对我们国家一些政治制度啊，一些个经济做法呀，我们大可不必介意。当然我们会听到朋友的一些个善意的批评，我们党和政府没有回避问题啊，直面问题啊。中华民族为什么能不断的进步，汲取别人的长处为我所用，是吧？汲取自己的教训，犯过错赶紧去改正，这种自我修复的能力世界上只有中国最强。张院士您好，我2020年是在台湾读书的。我个人感觉看，其实虽然台湾跟我们大陆是同宗同源呢，但它其实在抗疫过程中其实无法完全是照搬我们这边的。我们如何去向其他国家和地区去输出我们的经验或者模式或者方式的？谢谢。海外媒体有的人就问我说，中医国际化是不是中医的文化侵略？哎呦，我说你想的太多了。我说人家不吃中药，我捏着鼻子灌中药，可能吗？我说我们叫中药现代化，促进中药走向国际，前提是练好内功，把自己的功课做好了，国外需要了，我们可以把我们的成果跟你分享，我们不吝啬，你不需要，我们绝对不去推。如果全世界都需要中药了，就是坏事。为什么？我们国家供不起，没那么多药，所以都到国际去种药去。我们讲的是什么呢？我们是谈到文化交流、文明互鉴，互相去欣赏。实际全世界以后都用中华文明行吗？也不行。其他民族也有先进的东西，我们还要向人家学习了。但是要一个互相欣赏。你喜欢芭蕾舞，但你不排除我还喜欢京剧呀、啊，对不对？你上海喜欢昆曲，我们天津还喜欢相声呢。这都有自己的特点。这个。都是文明，所以文明互鉴这是一个文明发达的标志，不是说谁最好，老是说谁不好，我们不说这个。这个就是中国人，就是中华文明的本色啊，就是我们兼容并蓄啊。这就是我们中华民族的中华文化的根，就是一个和字。老有人认为国强必霸，老是怕中国强大了，然后要封杀中国，要遏制中国。一个你遏制不了，物得其反；第二个，中国也不是像你说的那个国家。中国几千年来，中国侵略过谁呀？都是人家欺负我们。郑和下西洋，明朝的时候，明代的中国的实力最强 ，GDP 占到整个全世界的40%。郑和下西洋带着那么大的舰队，侵略国家了吗？他带的是瓷器，带的是中国的土特产，跟人家去进行交易。谁建的殖民地？谁发现新大陆？谁去掠夺其他的人民？大家都知道的。但是我就不理解，台湾为什么不要大陆的疫苗？那么紧张了，他哪是买不到疫苗，大陆你只要要绝对给你，他也不要，不肯给，因为要搞台独。我用了大陆的疫苗，我怎么还能够骂呢？然后想想自己，哎呀，口罩一个都不给大陆啊。所以就是因为这样。这个一个政权呢，一个政治家，他首先考虑的应该是老百姓的最大的利益，得民心者得天下。如果是民心都不要了，老百姓的性命都不要了，而要自己那乌纱帽，要自己的党派的利益，这个党不会长久。非常高兴啊，今天跟那么多的青年的朋友进行了这个非常开诚布公的交流。特别刚才黄女士从台湾来，那我们做了很深层的思考，看到了中医的一些问题，我非常的感动。这次疫情我们都讲迎来了中医发展的春天，特别在今年2月份
国家颁布了关于中医药特色发展的若干举措和意见，四个方面28条，后边都带着1000多亿的经费，支持中医药的真正的发展，建基地、建平台、关键技术、人才培养，以及中药制药企业发展。这实实在在，再个从现在的整个的国家这个社会的氛围，对中药更多的理解和包容。当然，我们还有更多的年轻人选择了以中药为终身的职业，我们要抓住这个势头。作为中医药人，替中华民族守好这份家业，守正创新，推动它更快的发展，造福于中国人民，服务于健康中国，惠及世界。我想这个目的一定会达到。谢谢大家。好，今天我们这个题目是从抗疫看中国共产党的治国理政。这里我给大家带来一件，就是叫做二天堂大药行。这个实际上是一个清朝末年就在广州成立的一个药行，那在东南亚很多地方都有它的这个分支机构。你看它这边它有多种文字，有中文、英文、法文，做了这么一个就是他自己公司的广告，说明当时中医药已经在东南亚等很多地方都有很大影响，在中国国内当然是这个历史源远流长。实际上现在这个二天堂还这个传统的延续，在广州、深圳等地方这个药行也都在。那么我讲这一段就是说明这个中医药啊是我们中华民族的瑰宝。那么这次疫情防控中毫无疑问中医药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习近平主席在第一时间就指示这次是要中西结合。那么张伯礼老师本人就是带着一个团队来负责整个的工作，而且把一个方舱医院整个的交给他来负责。现在我们看到的数据，这次中医药有效率是91%，所以是非常了不起的，再一次证明就中医药是我们中华民族的优秀的传承和重要的瑰宝，确实值得我们发扬光大。它造福中国人民，我想也能够造福整个世界。好，今天就和大家聊这些，谢谢。咱们华人聚居的地方经常能看到一个牌匾，叫什么呢？天下为公。中华文明是世界上最讲平等的一个文明，中国的政治传统有很多我们独特的东西，中国共产党担当起中流砥柱的使命，我认为这实乃中华民族之大幸。在百年未有之大变局的全新形势下，我们这个党如何保持其先进性和优越性呢？为什么说只有中国共产党才能救中国呢？所以我就给大家带来一本就是刘少奇同志的著作，叫《论党》，1949年2月出版的。他说我们党是一个全国人民集中仰望的党，是一个在长期革命战争中锻炼过来并已完全熟练了领导革命战争艺术的党。